哎呀，看看这天气，这展商比客户还多，哈哈哈。热，关键是太热了。我看看郑州现在的温度多少？现在是36度。36度，我们现在5道这个依维柯房车上吃中午饭。这个空调好呀，真热。静音是吧？对，非常安静。你看你外机一点感觉不到震动。没有，就没有声音。12伏空调哗哗响的厉害，很厉害。这就显现了家用空调的这个优势了。看来这个房车呀，大家的要求呀，咱们今天实际在这个郑州感受，它预报的36度到37度，我估计现在低保温度人说是40度。啊，外边得40度。啊，外边肯定40度。那么在40度，像房车一般，像这型房车，咱们实话实说啊，这么大空间，你要是用12伏，我觉得那纯是唬人的。你 B 型房车，只是空间小一点，相对来好一点。像一般咱们12伏的制冷量，它最高能达到2200，这个制冷量在3000几的，3800，3000，接近4000了，接近4000吧。看它就跟它高出1倍嘛。这是12伏的，那个主机在底盘底下的，你看这个声音多大。我看看这个效果，效果倒是也凉，知道吧？但是噪声大。这个车还是热，不行，它功率不够嘛，这不就对比出来了。你像我那车哈，好在哪儿呢？我那车是前头啊，它额头这面呢，我有帘拉住，对，挡住了，对，直接空调吹着它，没问题。再您家这车属于 C 型车吧？它那保温什么的。对，再有我那是3明治的，对，玻璃钢的，比这个车保温肯定好。所以房车夏天玩，不要说在郑州了，如果我们到了南方，为啥广东那边一直说这个房车呀？说夏天我们没有大电，空调制冷不好，那根本在房车待不住。所以今天我们在郑州，这是身临其境啊，体会到什么呢？体会到这个家用空调啊，确实好。哦，这是水凝水、冷凝水啊，对，这室外机在这里嘛，哦，是吧？这什么牌的呀？小米里边选一些品牌，里边还有一些其他一些参数，一些质量参数在那决定着去选哪些牌子，不是说一定是必须它的，必须根据参数来走。对，都是根据参数。哎呀，看看这天气，这展商比客户还多，哈哈哈。热，关键是太热了。